สวัสดี大家好，我叫维纳哈努米塞，中文名字是李文娜，是了莫布利大学中文系三年级的学生，很高兴参加中文日现唱创意视频活动。我将要为大家朗诵李煜的词《相见欢》，无言独上西楼。相见欢，无言独上西楼。李煜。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。寂寞梧桐，深月锁清秋。剑不断，理还乱，是离愁，别有一番滋味在心头。剑不断，理还乱，是离愁，别有一番滋味。谢谢。